绪，如此深的家人，你在不在意什么是正义，什么是程序，如此深的家人，你在不在意。来晚了吗？再一次哦，再一次，不会被我们弄一点的设计。要你站起来，你站起来，站起来，看得到。对对对，那我们知道这边也是这样。阮一世人吃最努力的心声，咱的心情担不着，那亲像勇敢的歌声。我是自由的新生命，请你敢给我的各位朋友们，让我们请大家先坐下好吗？谢谢你们，谢谢你们。现在是现场是发生的一些状况哦。刚刚就有发生，有民众说先去上厕所，把背包交给身边的人，结果现在找不到背包了。所以我们要请，如果你刚刚有帮别人暂时顾包包的伙伴们，请你把你拿的那个背包拿到大会总部来这边，然后我们可以遗失的民众可以领取。那我们请现场的警察朋友们赶快帮我们包圆环了，现在人已经真的要满出来了，到时候失控我们不负责任哦。来，请大家坐下好吗？请大家坐下好吗？谢谢。